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人间猫。我刚刚演奏的呢是很经典的探戈的曲子《女人香》，也是我很常会在婚礼表演的曲目之一。那我演奏的乐器呢是 Otis A907 Real 2。这个型号你可能听起来有点耳熟，因为这个是 Otis A907 的升级版。那它跟907最大的差别呢是在于这个头管。它的 A907 二代呢，它的头管呢是958纯银，958纯银呢比925的纯银的含量，银含量还要更高，所以你会发现呢，它的声音的延展度很好，很适合拿来吹奏像女人香这样子风情万种、有点性感的曲子。你可以从女人像的第二段高音的部分呢听得出来，这把乐器呢它可以表现出非常多的细节。这把长笛它的价格差不多是在50000块左右可以买到。我人生第一把长笛呢，大概是这个价格。那我第一把长笛呢，大概从我的小学三年级一直用到了高二，我才换的第二把长笛。那这一把长笛它其实各个材质啊、规格都还比我当时的长笛还要好。我当时的长笛还是闭口的，所以如果你是已经非常确定你很热爱长笛，你想要踏入长笛的世界里，那也想要往这个进阶的演奏者迈进的话，这会是你人生第一把长笛的最佳选择。我们常常在学乐器的时候会面临到一个问题，就是如果你的程度超越了你这支长笛可以负荷，这时候你就必须要换乐器了。但是这把乐器它绝对可以陪你很多年的时间，让你可以专注在乐器里头，而不用一直担心是不是该换乐器，或是寻觅你下一支乐器。不知道你喜欢它的声音吗？还是想要知道更多关于它的讯息呢？欢迎私讯工学社专门家中心，也不要忘了告诉他们你有看到人间猫这支影片哦。好啦，那就这样啦，下次见。